现在是早上5点，我们来到上车地点，天都还没有亮，黑漆漆的，还有点冷。我们在这里等车，先吃早餐。今天要去特富野，是爬山哦，不是郊游。车程很远，所以就参加登山团，2台游览车。昨天平地还下大雨了，气象预报是2点之后山区会下雨，就随机应变吧，不然郊游也不错啦。8点55，我们已经快到特富野了，天气还不错哎，开始有兴奋的感觉了。来到96K 了，哇！沿途停了好多小客车，没想到特富野的魅力还这么大。我觉得最主要是温度舒服，林相漂亮吧。坐了4小时的车，终于看到特富野古道的入口。5点10分上车，9点抵达，坐了4小时的车啊！现在9点05，刚刚上完厕所，我们要开始走喽。今天的登山行程有分 A 线和 B 线，我们走 A 线。A 线是鹅玉山、东水山、东水山西峰、欧绕。原本是想，若是天气不好再走 B 线。B 线是特富野古道来回走完，入口才进来没一会儿，大家都卡在这里。原来这里就是至中山登山口了。现在左边要往上喽，要上至中山。大家排队上山，一个接一个。这里要手脚并用，抓着树根攀爬。怎么觉得一开始就有点震撼啊？总共48个，收到，总共48个。过这个餐，过路费，服务费 ，OK 吗？那就找位置。哦，我这150蚊两嘛，食健康两，你个白。你迄个会使行无？应该会吧，安怎会要行遐？对啊，行好啊。我去坐咯。一直陡上，看上去是更陡的坡。到尾也拢无相片哦，形象很美哦。前面这一段一直爬，好喘啊！对啊，压力很大哈。目前还领先这些人，之后就不知道了。林相很漂亮，大家开始逗留拍照。
下，前面的队伍就都不见了。前面有一个拍照点，这一段很漂亮。这棵树的姿势很特别哦。队友因为拍照塞车了，真的是耽搁了很久，快不通过。哈，又一段陡上。经过一片的建筑林，建筑虫几乎掩盖山径。大家脚步太快了，根本没有办法赏风景。19，这一段比较平，可以喘一下。刚刚那个陡上的，太恐怖了。大家脚步太快了，一直跟，一直喘。然后现在比较厉害的已经另组一队往前走了。前面塞车了。我都没有拍到，请问一下，这样子的走法有没有办法如期达成到儿玉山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哦，好，如果按照这个速度可以的话，就 OK。这样的小城大家都可以的。OK， 收到。10点15分，我们来到儿玉山跟水山的岔路口，现在要上儿玉山，所以要丢包了。儿玉山从前方往上走。一路往上。走上，往儿玉山，很高啊！还有一段走上。11点35分，来到儿玉山三角点，这边太多人在等拍照了。下儿玉山。刚刚10点15在岔路，然后走上来这边10点35分，
现在10点39分，要下签了，走，赶路。刚刚走上，现在要走下。我们已经是到下。10点50，又回到了河玉山跟东水山的交叉路口。现在10点55分，我们在茶路这里稍微补充一点东西。民间已经起雾了。塞车中，塞车中。有线哦，哦，这比普通话较长哦。嘿，咱摆足久的呢。这好绿哦！已经起雾了。这里是钻竹林啊，竹丛。要对那个走。进入泥巴路。500障碍，跨过去。好特别。休息休息。在哪里？前面你脚扶在落地的时候，你要脚刚好用两。
11点40，来到东水山三角点。到，全部差不多到了。那你们两个先拍哪个11点40，来到东水山三角点。往下，快点，要下雨了，快走。今年要落雨了。谢谢。东水山三角点。11点46分，我们经过东水山旁边的腹地，在这边休息，然后吃东西，有水果、玉米、能量饮、泡泡粥。你来过广哦，你来过广哦。来，小哥，吃饭。好不？我你好来。来，走一走，厉害哦！站，打败喂，走吧。在树林里面已经有一点在下雾雨了，大家的脚步太快了，我跟得好累哦。上东水山的这一段，我变成走走停停了。现在大家又要开始走了，我还没吃完。现在12点，我们从休息这边往下切喽。我们12点开始往下切的，有一些人先往前走了，还有一些人还在吃东西。刚刚也有一些是从这边走上来的，从这里走上来感觉很硬。一个积水池。断来，小心哦！12点19来到东水西峰2600。等一下右切哦。来，开始切了。这一段很陡。这一棵树长得很奇特哦，它上面的分支很多。对。开始陡下了，这段路超短了。
山洞。刚刚下来这一段超陡的，走到脚好累。不过上面这一段真的是蛮漂亮的，而且这个树头啊，它里面是一个树洞哦，感觉是可以穿越。倒下结束了。这边一个大树头，它里面是空心的哦，要小心。走这种路很费精神，一不小心就会被树枝勾到。一路都有很多特别的树头可以拍照，整个队伍都分散开来了。哇，这个好特别。1.55，下到特别古道2.7K 的地方。特富野古道2.7K， 耶！2.7K 旁边这棵树也是很显眼。又一群人下来咯，累累的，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。路旁积水，现在又在下雨了。
古道路径宽阔，很好走。公里火车来了。有吗？月台在哪里？还没有，还没到。我觉得我们今天算很幸运的。5号桥。特富野古道，整个清新又凉凉的空气，还有这个美丽的森林。现在下着雾雨，有点雾有点雨的森林，这么美丽。来到 1.9K 的位置，突然发现路边有一个洞，这一段很平。今天很幸运，没有在山上遇到下雨，而且现在也只是滴着小雨而已。1.7K 了，继续走。下面是溪流，这边有一个凉亭。水流很湍急哦。今天来走鹅玉山、东水山，还有东水西峰，9点5分开始走的。我们现在特别古道2点50了。天气有点快下雨了，我们赶快回去吧。今天成功。耶！下午3点，回到了鹅玉山的登山口。现在刚好有人下来，跟我们走反方向的。下来了。下午3点，这里是鹅玉山的登山口，好高哦！我们回来了，今天绕了1圈，累死了。早上就从这里起登的。你不是要再上去哦？早上9点5分开始从这边走进去，爬上去鹅玉山，然后经过东水山、东水西峰，下特富野古道 2.7K， 再走出来至中路口。走到这边是3点6分，耶！今天成功。我们的车子来了，越来越冷了。那个要帮忙人工一下。